度。多字共6筆，第一不撇，第二不橫撇，第三不點，第四不撇，第五不橫撇，第六不點。上下列求。多的字義，數量大，語少，寡相對，人多。多年，多姿，多層次，多角度，多難興邦，多多益善，多行不義必自斃。數目在二以上，多年生草，多項式，多義詞，多元論。有餘，比一定的數目大，多餘。一年多，過分，不必要的，多嘴，多心，多此一舉。相差的程度大，好得多。表示驚異，讚嘆，多好。表示某種程度，有多大敬而使多大敬而。表疑問，有多大呢？多會而。成。多的詞性分類解釋，形容詞。豐富，不少。餘，多事之秋，有席，有多聞。文選，潘岳、楊經洲，多才豐藝，強記黑文。有餘，餘，一年多，10萬多人。副詞，經常。餘，多讀多寫。文選，孔融、薦行表、約行等輩，不可多得。非常，表程度高。餘，多者，好得多，快得多。大部分，表數量大。孟子，梁惠王下，諸侯多謀伐寡人者。洛陽迦南記，卷4，法雲子，王侯弟集，多提為子。過分，不必要。寓，多疑，多管閒事。子，子時。論語，子張，多見其不知良也。唐，徐盈獨住曾師，多應獨住山林慣，惟趙韓全自剃頭。動詞，稱美，稱讚。史記，卷100，季布全，當世時，諸公皆多季布能隨綱為由，諸家亦以此名聞當世。漢書，卷68，霍光全，種樹莫不多光。姓，超過。名，湯顯祖子蕭記，第10出，賞他才似相如，貌多黃燦。名詞，成。如上代有多副頂。副詞，何等，如何？表疑問，感嘆的語氣。如，多好，多高，大大一個孩子是多麼不容易啊！